如果你正打算2026年入市，或者犹豫要不要卖房，今天这条视频可能会颠覆你的计划。南苏里白石这边的信号已经非常明确了，成交量与活跃房源比例跌到了10%，这是什么概念呢？通常低于12%就是买家说了算了，而且现在的库存比10年同期平均值还要高出47%，这是一个深度的买方市场。库存积压，成交放缓，价格软化，这对买家来说是千载难逢的砍价窗口，但是对卖家来说，以前的定价策略和逻辑就完全行不通了。那么南苏里白石的独立屋、城市屋、公寓到底跌了多少？哪种房子跌得最惨？关注我，下一期我们直接给你报实价。